界被見證，烈火心說巧結成，合掌一笑無需愛恨，只愛世經。戒恨戒憎不戒心情，心也未能靜。但戒欲戒之可會超凡和入聖，人生關死劫輕輕送，千般色相天看中，鏡不染塵凡心動。今天果靠當天種，手中經要心裏種，對天對地